力气了，先上。完梗！欢迎收看《铁牛画虎烂》，这是一个属于我铁牛个人的全新单元。每一集我都会请个来宾上来跟我一起聊天，分享他最近的事情。然后呢，在聊天过程中，我就画一张属于他的自画像送给他。我请的来宾绝对是个重量级的人物。如果错过这一集，你会后悔一辈子。我话不多说，我直接把他请出来。来，我们欢迎阿伟。What's up, baby？ 让我看看。哎呦，你脸红了。来，让我看看。不要啦！让我看看。不要啦，杰哥，你干嘛？爆红后对你有什么影响？很多人都会把我当成是一个真正的一个事件受害者。刚红的时候，然后就一个行人过来就跟我突然就接说，哎，那个你可以跟我对一下台词。我说实话，我很不想演，但我还是演。我没有什么，我在录像就演了很多次。所以你是演那个干嘛、啊？那个他们有时候就是逼你要跟他们，就是你讲你的台词。我跟你讲说，让我看看，我完全懂你。跟外面的王八蛋，王八蛋，他会硬演，那我就要演你的角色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嘛，我就这样嘛。因为我自己本身对爆红这件事情，杰哥嘛，因为我是施暴者。对，那我在施暴过程是有人觉得我好像真的可以，他们来粉丝团密我说给我房间号码，然后问我可不可以。所以他邀请你去弄他。对，我那时候我超怕，我讲真的，我是超怕的。其实密我的人比较是开玩笑，就是让我看看啊，然后什么，哎呦很勇哦之类的。没有人真的密我说，哎呦你可以弄哦之类的。所以你没有遇到我这种，对不对？可能因为我比较长得比较温和。我跟你分享一个，当时那个时候我跟我伙伴玩电的伙伴，我们一起去电玩展，在路上就遇到一个滴滴，那滴滴就。请问你是铁牛吗？我说，哎，你好，我是。不要强奸我。OK， 我说你乖乖的哦，如果你不听话，我就弄坏你。我跟你讲，他就跑掉。我当时这个爆红以后啊，我其实是抗拒接杰哥这个戏，就是不要接类似的事情。类似可以，可是我不要演这个角色。我自己的心理想法是，我在演杰哥，我怕被定型。你在做这件事情，观众怎么看你？印象太深。那我之前讲说啊，是演员被定型很危险，因为有一个地下乐团那个时候找我，然后说，哎，你可不可以要不要来演一下？演就我说，哎，好 ，OK， 你可以帮我们演杰哥嘛？就为我们团员吃面包，然后这种东西只要有疑虑跟杰哥有关的，你都尽量避开，我都推掉。那铁牛，我想问你说，那个时候我打给你，你有什么想法？你说，就是我打给你说，可以帮我录一些声音的。冰桶的时候，对，我讲真的，那个时候因为是很愿意。我们那个时候，我确实那个时候我们拍完之后是完全没有联络，就是只有我们就是互加好友，但是没有真的联络过。然后就是我不知道你愿不愿意拍录那个声音。你会担心我会不会有那个形象，就是说你不希望，因为我其实我懂你，我可以从旁敲侧听知道你好像不想要玩。哦，你有听到、哦？后来教育部是还有找我拍了一些片子哦。对，他是同样是讲这件事。没有，我后来还要演过他们的，就是检举人家那个性骚扰。哦，你还有在上阵、还有在，而且转型嘛。对，转型变正义哥。你知道一开始我不是要演杰哥这个角色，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？我不知道。我一开始接收到的角色是我要演一个老师，我顺便跟观众讲。这个老师其实是被生活压，被学校压，被妻子压，被学生压，压力都来，对，压力都很大，然后压到他受不了，然后教育部想让大家学生们觉得说，老师是非常辛苦的。我一开始接到角色是这个哦，然后在开拍的大概前三天吧，导演就打电话来说，喂，那个嘉伟啊，我们这个影片有两个导演，那另外一个导演把这部戏拿去演了，那我这里还有另外一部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我说是什么角色？是一个有关于性侵的。我说性侵的，我说我靠，别这跳痛也跳太大。我说好，我那时候心里想说，那就帮教育部做点事情。我是觉得帮国家做教育你的教育。我说好 ，OK。其实我觉得我刚刚听下来，其实这两个主题是差不多的，因为你刚刚那个是被社会压，然后这个是压别人。对嘛，攻守交换。所以你的意思是导演很用心良苦。他其实用心良苦却成功。哎，我
不知道有这么跳的东西出来。我刚刚我一直看他眼神，我心里想，你有接到我的那个，我接到，可我在想我到底要不要唱，所以你难过，然后难过就是放弃。好了。这就是阿伟，好吧。这一件事情还没结束，之前圣洁师，他也有接教育部，因为我们那时候是大家一起去投演员履历，他说点头，你知道吗？其实那时候我们是一起去试嘛，我说对啊，你知道本来要被你刚的那个是我哎、欸，我说干这是你要演啊、嗯？他说那时候导演跟我讲的时候是说，我这里有个角色是被性侵的，是给圣洁的。这也是圣洁大概过了这件事情的一两年之后才跟我讲。那个时候导演是说，好像是找到一个更适合演被性侵的。那你在当兵里面有没有因为这件事情？一开始以为会不会被弄？对对对，这就是我想问的。会不会被弄？但其实真的没有，反而是因为他们那个长官啊，或是同梯，他们对你很好奇，然后他们会觉得。哇，这是我在电脑上面看过的人，所以在新训的时候，大家都有印象，就是什么三个人要洗衣间啊，两个人洗衣间，通常都是他们说，那我就可以自己洗衣间这样。你是有特权的、啊？没有特权，是他们都会，但是他们都叫我说，哎，杰哥先请，但我不是杰哥，杰哥先请。对，因为其实阿伟在这部片中，他的名字不常被提出来。他们要么就叫我杰哥，要么叫我不要。所以是那个，那个6688，不要。然后这样，3266什么兵方位，不要。啊，让我点名，让我点点。没有啦，就是开玩笑。喂，我觉得很幽默。所以你们两个愿意再接演这样同性之类？可以，我觉得我比较坦荡荡，我觉得可以。啊，我的话，那个问题问的有点王八蛋啊，我是愿意的啦，因为现在我也大了，很大哦，让我看看啊，年纪也大了嘛，啊，看的东西也比较远了嘛，我也看的比较远一点，所以要演这个东西是 OK 的，那角色再换也可以。我不太行哎、欸，角色调换我不太行，我对不起，我觉得我现在，你现在眼睛楚楚可怜，等一下。欸，我没有想过欸。我目前可能还需要一阵子。画完了，我们现在请阿伟签个名。我签名了。OK。哎呦，你的签名很可爱。还好还好。一二三。怎么样啊？还经典吗？还不错吧？还可以吧？蛮厉害的啦。这可以宣传一下吗？哦，好，你讲讲。我9月在公司会有一部叫做《不发火》的短片，然后我是演一个。非常爱生气的一个职业军人，但不是国军。好，可以，你反正你我们借你宣传，你出去的时候付1000块就可以。你其实不排斥舞台剧、电视、电影圈三个，其实都可以吗？其实我觉得只要可以让我继续在这条路上，我觉得没有规定我一定要走什么方面。对，那好，那我们之后有一些网络上面的邀约，如果问你，你愿不愿意来演出？你没有经纪人。哎，是什么颜色？我可以啦，我肯定的看他。谢谢阿伟，谢谢阿伟，谢谢阿伟。那这张画就麻烦您置顶个10年就好了。就让我看看啊。好，今天非常谢谢阿伟来我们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点喜欢并且分享，然后顺便来帮我们按这个铃铛，这个铃铛。哇，芝加哥，我的，我看看我怎么样？这么帅，这没有，我准备送你的小礼物了。真的假的？对啊。第一集一定要送东西的嘛，但是你还要这样嘛，收集另外6颗。谢谢，我现在讲不出话，谢谢。如果你想要看到哪一位来宾来我们的节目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让我看看。不要，哦不是，习惯，不好意思，拜拜。